Hello， 大家好，现在是美国西部时间10月21号的下午，欢迎您来到没完没了听梅大师跟你聊一聊美国总统大选相关的有趣事儿啊。今天呢，咱们的话题是围绕着美国的第一夫人，也就是川普的太太梅拉尼亚来说。就在我们这儿的昨天，也就礼拜二的时候，梅拉尼亚呢本身是有一个行程安排的，她是要跟川普总统一起飞往宾夕法尼亚州来参加晚上的一个总统竞选集会。然而呢，白天的时候，梅拉尼亚的这个官方突然给了个声明，说她呢不去了啊，理由是她仍然有持续的咳嗽啊。那么有些人呢，可能就对第一夫人的健康状况又开始担忧起来啊，因为我们都知道10月1号，川普夫妇是被检测出来新冠阳性。那之后呢，川普的治疗大家都看到了啊，以及川普的现状大家也看到了。那我认为说他应该现在完全没问题了吧？你看他现在就活蹦乱跳的在竞选集会上，而且呢一天要赶3场啊，这个确实蛮累的。对于一个74岁老头，尤其是之前还住院住过3天的老头，对吧？又是得了一个就现在就大家关注度最高的这个病啊。确实他身体还挺好的，你别说他74岁啊，你让我这个40多岁，你让我健康的人现在一天赶3场来做演讲做集会，哎，我都不一定吃得消啊。但是梅拉尼亚就不一样了，梅拉尼亚只有50岁，对吧？而且呢，梅拉尼亚从这个得新冠到现在啊，她从来没有在公众面前出现过。如果你真的要往前推的话，梅拉尼亚最后一次在公众面前现身呢，就应该是9月29号的晚上啊。那天发生什么事儿呢？那天是美国总统的首场辩论，就是拜登和川普的首次交锋，那个3个老男人在吵架那一场啊。那么吵完以后呢，这个2位候选人的夫人其实都是上台的啊，那就是他最后一次在公众面前出现了啊。上周呢，梅拉尼亚也是通过白宫啊给了一个这个声明。那么这个声明里面呢，也介绍了自己这个是怎么样去跟新冠疫情展开搏斗的啊。他说呢，自己基本上用的是那种比较怎么说呢，比较自然的疗法。自然的疗法呢，也就是说改善饮食啊，多吃这种健康食品啊，多休息。因为他自己呢，在新冠疫情的过程当中，他也是有一些症状的，比如说浑身酸痛啊，无力，并且呢头痛，并且咳嗽啊。那么好在呢，他后来也说自己已经完全好了。那么可能有人说了，哎，你不是说好了吗？怎么这一周你又说自己在这个持续咳嗽呢？我觉得啊，当然这是我的理解啊，他应该还是没有问题的。至于这个咳嗽啊，确实是这样，在美国呢，很多医生对于一般的咳嗽他是不予治疗的啊。你别说像梅拉尼亚这种成人啊，你就说我儿子吧，我儿子以前3岁不到的时候啊，也是就咳嗽啊。那个有一段时间我儿子咳嗽很厉害，当然不是在今年疫情期间啊。如果疫情期间呢，就我们肯定慌神了啊。就是之前反正也是感冒季嘛，他也是这个小朋友很容易有感冒这种症状啊，就一直咳嗽。那咳嗽呢，咳到后面就我们看不下去了嘛，就说好吧，带他去见儿医啊，反正他有自己的医生。去看了儿医，到了儿医这边检查一番啊，就这个不是说什么抽血检查啊，就是医生给他看一看这种检查啊，拿那个听诊器听听心，然后呢说没问题的，回家多喝点水啊，就把我们打发走了啊，也没有吃药，更没有什么挂水打针之类的啊。然后呢，这个小孩回家就继续咳嗽嘛，这个你知道说医生你什么不治疗嘛，你还得继续咳啊。每一次咳呢，就是大人就很难受，对吧？其实小孩都还好啊，就我们听得好难受好难受，包括他晚上睡觉的时候还在咳嗽，但是咳着过了一段时间呢，哎，就真的也就好了啊。所以这个美国的这个治疗方式啊，跟国内不一样。就我以前呢，在国内就不一样了，对吧？以前国内就是小朋友反正有点咳嗽，就大人就紧张的不得了，对吧？一定送到医院里，然后呢，医生呢就反正就你不给他弄点什么咳嗽药水啊，你好像过不去啊，甚至于好像最好就看到医生说给他打一针挂点水之类的啊。
反正这个就是不同的治疗方法吧。在美国可能更多就推荐那种啊，你就扛过去就好了啊，扛过去就让自己抵抗力过去了。后来呢，我也跟我有学医学的朋友就聊过啊，包括也有人是做儿科的，我也跟他们聊过。那么其实呢，有些医生也是跟我说，他说其实没问题啊，这种治疗方法呢是对的啊，就是你让小朋友自己咳过去，因为他如果没有其他的症状的话，那应该没问题啊。这个因为咳嗽其实是对这个他自己是有帮助的，他其实是人的一种本能反应，他把自己这种肺里面的这种不好的东西，它其实排异反应是把它反映出来。你如果正咳呢，其实不一定是好事儿。啊，当然啊，他如果咳出来，对吧？你可能就周围的人要当心，不要吸进去啊。好吧，咱们再说说看梅拉尼亚啊。这个梅拉尼亚不是上周给了一个声明吗？说自己没问题，对吧？他那个声明里面还说了一点，说到了美国总统的儿子啊，也就是川普的最小那个孩子叫拜伦。拜伦呢，他说了也是新冠疫情当时检测出来阳性，只不过呢后来很快就好了，因为也是14岁的男孩子，也是这个身体很强壮，对吧？所以呢，川普在集会里面就吹了啊，说拜伦啊，这个生病的时候啊，他新冠啊，他只生了15秒钟新冠就好了啊。那么当然啊，这个其实是川普在集会的时候一个怎么说？你可以把它称为叫幽默吧，或者一种夸张的说法啊。我也看到了很多国内媒体呢，就把这个拿来就标题弄得很大啊，说川普呢又吹牛了啊。那我自己觉得说这个说法其实没什么大问题，因为这就是一个这个比喻嘛，就说我饿死了，那你说真的饿了死了吗？你不会死了，对吧？那就是就一种夸张的说法，就我饿得快死了啊，就这个概念啊。他说他得了新冠15秒钟就好了啊，反正就他的意思就是说这个很强壮啊，就很快就好了，就这意思。那你也不用抓着他那个字面来跟他咬文嚼字啊。另外呢，最后咱们再回到那个梅拉尼亚的说法啊，就梅拉尼亚呢其实也是一个蛮特立独行的第一夫人。因为，从川普的这次竞选来说啊，咱们不管他最后能不能选上啊，总之从民调来看，现在呢，川普是堪忧的。而梅拉尼亚在这一次总统大选里面呢，基本没帮上什么忙啊，他基本上就没怎么帮总统站台，因为呢，就是美国的很多的评论的方面都在说啊，说其实总统夫人呢，你应该跑出来为总统站台，为什么呢？因为从这个帮助川普的角度来说，很多人其实不喜欢川普。啊，但是呢，他们对于梅拉尼亚的这种厌恶的感觉，就比起川普来说啊，就好很多。而且梅拉尼亚呢，她自己还有个独特的身份，她自己是移民啊，虽然她也是白人，对吧？但是她也是那种，可以代表一些美国的这个一些少数的族群啊，就是那个移民的群体，她也是那种比较典型的，就是到美国来寻找美国梦啊，然后呢，成为一个名模这样的人啊，但是呢，梅拉尼亚就似乎啊不愿意这个走在公众面前啊，她更愿意待在这个白宫里面陪着她的儿子啊。在美国的总统竞选的历史上，基本上很少有总统夫人是或者说候选人夫人是这样的啊，只有在1960年代的时候呢，曾经肯尼迪总统的夫人啊碰到这样的情况。那当时呢的情况也不一样啊，肯尼迪总统夫人就那个 Jackie 啊 ，Jackie 呢，她是因为在总统竞选的时候，她突然怀孕了，而且呢，她之前难产过，所以呢，这个情况下，她也就选择很少露面啊，因为这个也是为了自己的身体安全，这个大家也能理解啊。但是呢，梅拉尼亚除了这次得新冠之前和后面，她都没什么安排特别活动，也让大家觉得是一个蛮吃惊的事儿啊。那么好吧，咱们今天这个扒一扒梅拉尼亚就聊到这边，谢谢大家。